我觉得其实事情，我先从我爸爸就是倒下来那一刻，大概是在2016年，差不多1月，跟现在差不多时间点，然后他那个时候好几天没办法排便了，所以他那个就必须得送加护病房。那当然，他其实在生癌症末期，又要回推到2008年的时候，再往8年前去推。那为什么他医生判定他是肺癌的末期？那时候医生跟我陪他去医院的时候，医生跟我讲说，他的寿命大概半年这样子。他说你们准备一下。就那时候就回来，就爸爸就是去看诊，就是确定是癌末。我爸爸就说：“你要不要回来？”因为乡下的男生，你就懂他的意思了。他可能说：“你要不要回来？”他心里面的意思是说：“看我怕得要死，你快点回来陪我。”对，我就那个时候，我觉得我有责任也有必要就是回来。我跟修成2个人就各自先把在外面的工作就先都把它处理好，然后我们就回来。那我的工作比较轻松，我称之为我的工作比较轻松，因为他那个时候每天都要去医院报到，我就每天载他去医院，这个过程其实是的确辛苦，因为病人有时候连你开车踩个刹车踩不好，他都要念。对，听起来很美好，就是回来照顾爸爸，但是其实在过程中要接受他很多的情绪。他可能一时之间他要把他的烟戒了，一时之间他不能喝酒，但是就是在过程中，我一听到说癌症末期的时候，半年，我当时真的就眼泪就流下来。我还把那个医生在跟他讲话，我还把门打开出去外面，在外面开始是哭一下，进来吸口气，然后再陪伴他这样子。对，那感谢这一片森林在我们把手边的工作给告一段落以后回来，该生小孩的生小孩，该结婚的结婚，在这8年，他活了8年，等于一个就是半年的时间，然后可以活8年。感谢上天给我们这片森林。那个时候，再回到他倒下来那时候，因为那个时候的总经理是我的堂叔。我的堂叔为什么会回来？就是921的时候，我爸爸一个人在山上，都没有生意然后一堆员工要养，我爸爸跟我叔叔把他骗回来。我爸爸是说我把他骗回来，然后一个当总经理，一个当副总。结果一骗回来以后就说
因为我们是自己家族的企业，所以他把薪水说我们的薪水就不要领，所以他就是真的是顾山上的这样。所以当他倒下来的时候，我叔叔二话不说，他就说：“兄，你去医院陪他最后一段路。”我看我的薪水钱照给，他就让我陪爸爸。再回到2016年的1月11号的中午，神木就倒下来了。其实那时候我们是在加护病房看新闻，觉得奇怪，怎么会倒下来？这棵树那么大，怎么会倒？当时真的觉得好像真的靠山就没了这样。但我们在照顾的人，我们不能够好像太悲观。到了那个1月，我印象中在他过世前的那个周末，天气也是有点冷，对，可能在病床上，他自己的那个体温比较低一点。我那天突然间觉得说，不知道哪根筋不对劲，我摸摸他的脚，我说这个脚有点冰冷，我就说爸，来洗个脚好不好？我就把他的脚泡在那个温热的水里面，帮他洗个脚，让他的这个体温可以再暖和一点。哦，我真的感谢老天爷，就是让我可以在那个礼拜六做这一件事情，因为再过个2天左右，他就开始昏迷了，这样，他就开始昏迷了。护士就跟我们讲说，差不多咯，准备接阿伯回家，回来溪头，然后从台中的那个中国医药学院，然后回来。我就打给修成，我说准备一下，爸要回家了。这样，对，我印象中大家都会期待说，好像一口气流到家的这样的一个，我不知道哪来的这种习俗，就是一口气要回到家里面这样。然后车子开到内湖国小，就是在我们的内湖国小那一段。他本来眼睛都闭着哦，突然到内湖国小，他就眼睛就睁开了。我说：“你想讲什么吗？”因为他的呼吸，应该说他的心跳就是开始越来越慢，越来越慢。那个医护人员就有跟我讲说，就是给我比动作，就是好像我说这什么意思？这什么意思？心里面当然说这下面意思啊，可能是要我赶快跟他讲话这样子。睁开眼睛我就说，怎么了？你知道这是哪里吗？我说这里是内湖国小。因为为什么内湖国小他会睁开眼睛，我也不知道。我说你的孙子在这边念书哦，对，你的孙子在这边读书哦。后来再往上一点就是新民山，然后在新民山他在生病的那段期间，他很喜欢我载着他到新民山下面的溪边，就在那边发呆，因为他觉得他掉发，他不想要给别人看到。我跟他就一直在旁边的溪边这样子，就在那边发呆，就在那8年里面了。然后最后我说新民山到了，我知道那个地方对他可能有一些情感。我说新民山到了。你在等什么？后来我
我知道他有很多好朋友，有些过世的早，有些他都很怀念他们。对，我就说你有没有看到你的朋友？我就跟他讲，你有没有看到你的朋友在你的旁边？他没有回答我。我说还是你有看到阿公，死去的阿公，你爸爸在你旁边。如果你旁边都是陌生的面孔，你不认识，你不要跟他们去。但如果你旁边是你熟悉的、你的至亲的友人出现在你旁边，你不用犹豫了，不用到家了，你赶快，你已经回家了。结果他眼睛就马上合上，就在救护车上面这样。所以我一直觉得，我相信有神呢、我也相信人有一个灵，一个灵魂。其实它是互相都有关联的，对。所以我觉得我爸爸那个时间点让我相信说，哦，原来他有看到一些他的挚友、至亲挚友出现在身边，然后来展开新的生活。因为我觉得，因为我们做这种在观光区开饭店的人，其实我爸很少带我们去别的观光区玩，要么就是有朋友有客人来找他，要不然就亲戚回来度假。我们好像是一直都是这样的一个角色，所以我们在这个森林里面相处的时间真的是很多。甚至我爸爸在这个森林里面捡到一只野狗，我们就一直养到那只狗死掉为止。对，虽然我爸走了以后，他过没几年也走了这样，但是就是其实是很多来来去去的人事物，但是这个森林它都有把它记录起来。我觉得这一点是非常非常的有让我印象很深刻的。其实一开始当然觉得说，如果这是我该做的工作，我是多承担一点，我觉得当然是义不容辞。但是之前的妖怪村的膨胀哦，变成说我们大家必须撑起一些工作，应该是这样讲。我觉得我的初心不变了，我的初心就是说，很多人问我说，回来这边你最大的成就是什么？我觉得就是在这边很舒服，然后它变脏了，我们就看到就是把它整理一下。员工是我们最大的资产，那员工如果有什么需要，我们就是伸出我们的双手帮忙一下。对，那如果修成有心想要，其实他是一个责任感很强的人，他想要他必须在董事会里面挨一些莫名其妙的骂，就是赚钱也念嘛，念说可能是你还有哪里做不好的地方，不赚钱更是骂嘛，没钱分更是骂其实人是这样的，我觉得我感谢老天，感谢这片森林，它其实让我跟修成有机会在这边共事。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就像昨天一起喝酒，有些兄弟可能过年1年喝一次，甚至过年还不见面，我们3、5天就可以喝一点酒。我们一起说另一半的不是，然后一起骗妈妈我们没有在喝，我们没有在喝，骗妈妈这种其实都是很不错的，因为其实从小到大，我想要什么玩具，他都会让我，他二话不说借你玩，我想要什么他会给我玩。我觉得其实他在当总经理都是在帮我挡子弹。其实我真的这么想，因为我觉得我可以成就他，让他变更好，那我觉得是我的荣幸啊。那当不当总经理，
我觉得当兄弟更重要吧。我想要跟他讲，我讲上帝爱他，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我也爱他，上帝爱他，我也爱他。第三个，我觉得没有完美的世界，世界一点都不完美，一点都不完美。我们没有办法有能力让这间公司变完美，是没有能力哦。没有完美的东西，树都会老，房间都会长苔，员工都会私底下说你坏话，没有完美的。但是我们就是能够在这边帮这片土地再让它多一点养分，让它延续下去，我觉得这样就好，就可以了。对，我觉得这个是其他的，真的他就享受被爱的感觉就好。对，我觉得我也是感谢他，我感谢爸爸，因为我感觉是我家里面成员里面梦到他最多次的人，其他人都好像没梦过，就我梦过。公司每次有重大决定的时候，我好像梦到我跟我哥在准备要聊天，就从门外就走进一个人，就我爸。我爸是一个没念什么书的人，他就在梦里面说：“啊那今晚下面经营，下面经营，什么下面经营？”我说：“啊，你们这些公司里面的堂兄弟啊，谁又在有什么想法，有什么意见？对，好，我可以处理。他去处理谁呀？就是给博有没有？在梦里面他去处理，哇，我觉得那个感觉就很真实啊，就觉得说，真的好像就是他一直没有离开啦，他一直还在守护着这个森林、这个家、这些人，我就觉得说，我觉得谢谢你啊，就是带给我们不完美的童年，不完美的成长过程，但是也让我学到了人生的真谛，就是珍惜当下。喂，来啦，准备啦哈，等一下爸爸还在洗头，爸爸待会回去找你哈。爸爸待会回去找你啊哈。我现在在公司要拍一个片子啊，好，你自己在家哈，要小心哦，拜拜。儿子，是，人生就是这样子，所有的时间分配都很公平，都很公平，每个人都是24小时，我们要怎么样把24小时分配在家庭、工作、自己的兴趣，还有信仰，还有朋友中间呢？这很难分配啊。所以当我在忙着工作的时候，我的小孩有人照顾吗？没人照顾他现在一个人在家如果是以前时间分配在充裕上面的我来讲的话，或许现在在照顾小孩的，或许是我的老婆，或许是他的哥哥姐姐。但是在我们时间分配不允许的情况之下，我的小孩现在一个人在家里，10点多了，想睡觉了，在找爸爸了。我怎么样去分配我的时间？我要把这个时间继续分配在我的工作上面吗？我的弟弟上面吗？这曾经一度让我觉得很茫然啊。我这样做都是对的吗？我除了对得起我的爸爸之外，我对得起我的其他的家人吗？这一度也让我非常非常的痛苦，我走不出来啊。
当然不快乐啊。甚至我也想到我的爸爸妈妈当初跟我讲过的话，在我10几20岁的时候跟我讲过说，可以的话不要走你爸爸的老路。我也很想跟我的小孩讲说，可以的话不要走你爸爸的这条老路，太辛苦了。可以的话自己去外面闯出一片天吧，努力去打拼自己的事业啊，干嘛要屈就在这个山上？当一个所谓的山大王，或者是一个光鲜亮丽的总经理的角色，但是确实不那么快乐的一个身份啊。所以我希望我的孩子们，我的后代们可以快快乐乐的，可以在山林里面自由的奔跑，可以尽情的去玩乐嘛。这才是我想要他们过的人生，想要过的生活，而不是承担这一切所谓的责任在身上，太辛苦了。你有什么话想跟他们讲？长兄为父啦，我其实为了他，我也付出了很多的代价啦。我当初选择要来担任总经理的时候，其实有很大的成分是因为我的弟弟啊。我从小就爱他。我想我爱我的小孩，跟爱我自己的弟弟，跟爱我的家人都是一样的爱。我之所以爱他们，才会牺牲我自己的一切，来为了他们付出。所以可以的话就好好加油，为了自己，为了家人，好好的加油。努力的付出一切。我想未来的丰硕的果实会等着我们的。我想，我看他这样子很挣扎，不管是工作上还是家庭，可以看到他在过程中其实是真的，相对是他现在遇到的困难就是比我还要大。那我自己，我有我的困难，但是我发现我的家里面并不需要这些东西。这些东西，我觉得，甚至因为他生3个小朋友，我只生1个。我如果今天要走了，我就跟他讲说，我这些东西都给你，我这个小朋友如果成长的过程，帮我看着就好。我觉得我放心，你知道吗？对，这是一种，觉得这是一种，我刚刚才讲，我还没跟他讲过。我觉得这是一种信任吧。当然啊，所以我觉得人生，有的人说人生只能活一次，我觉得这句话太沉重了。什么叫做活一次？我觉得人生就是，哪怕你只能活这一次，你如果可以把这个爱留下来，我觉得这个更有意义。我希望，我当然觉得希望，因为，怎么讲？我觉得这个公司、这个家族、我觉得那种 gay， 你知道吗？我会觉得假的，就是说，员工就是常常员工在吃员工餐，然后说不好吃，员工会跟我说着，你知道吗？我假鸡腰鸡腰，每个人都只是来度日子的，但我觉得我们不一样。我们不是度日子，我们是把这边这个地再把它顾好一点，我们才可以过日子。就大家都要吃饱，爽，大家都爽完了，我们才有资格再爽。其实我们都很不爽，我们都没爽到。对，我觉得。
我觉得你已经很好了。你已经做得很好了，可以了，可以了。不好，小朋友觉得你不好，就不好；员工觉得你不好，那就不好；长辈觉得你不好，那就不好。为什么你知道吗？我觉得你很好，我觉得你很好。那别人怎么说，我觉得不重要，不重要，真的不重要，真的。不要活在每个人的嘴巴里。最笨的就是他讲你太矮，然后我真的好矮，我好想长高5公分哦，白痴！你长高这5公分，他爱你又怎么样？我觉得这黑龙 gay， 你知道吗？我觉得那是假的。你要看你的孩子，你看我们爱你，活得开心一点。老天爷听到了，我再赏你们几年好饭吃，不要让你们那么苦。我觉得这个你要相信了。所以你觉得我们的爸妈会以我们为傲吗？我觉得你怎么会这样想？我觉得不，我觉得他已经以我们为傲了，就是这样，真的，他们就是看我们这样子，今天在做这些，被人家骂，然后被人家怎样，然后喝酒醉，然后老婆骂你，你也不回嘴，他已经以你为傲了。他说靠，少年的我少年我拢无法度吞忍的，你哪有法度？互你某安尼罚跪，连吭都不敢吭声，对不对？然后员工这样说，你也就对你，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这个才是对，我相信他们是这么想，他们会觉得说啊，如果我可以，我帮你把鸟事都帮你处理掉，真的，真的以你为傲。我觉得我也很爱你，我曾经把你当成自己的小孩来看待，以前是，现在也还是，所谓的我的后代就是这个样子，我爱你胜过爱于其他的家人，你就是我的孩子，你就是我的后辈，我有提醒你的责任，我有带你的责任。我觉得，我也很爱你。我觉得当兄弟更重要吧。我也爱他，上帝爱他，我也爱他。